给我人生中第一个装修客户送台冰箱。对对了，树哥，这么大气，别让人家以为我挣了他多少钱嘛。没有啊，装修是你们的事儿，我和树哥是情谊，我俩哥们儿，我们各算各论各的。对，这就有道理。那我准备和乐乐一块儿去了，他帮我砍价。对，让他砍价，让他送个差不多点东西，要送就不要送的那么太烂了。送多少钱呢？1万左右的啊？那你资助一点啊？我哪有钱资助？我是说呢，我要大气。那我走了。要送就得大气点。那我走了。哎，回来。换个衣把胡子给刮一刮，你看那胡子长成这样。来不及了，他等我呢，现在已经到了。哎呀，刮一刮走吧，那胡子那么长，年纪轻轻的搞那么长。你真来不及了。把自己收拾利索的。那给我拿刮胡刀。你咋不讲究？我们的刮胡刀主要太难用了，你知道吗？刮的人老痛。你把我那个拿过来，别人送给我的。没送给你的，别人给我的。那了？不是。那谁？神秘。我现在用这个从事刮胡刀，它里面有高速电机，刮快，但是声音还小。而且它这个是双环刀网的设计，不像之前刮胡刀一样扯胡子，下巴、嘴角这位置都能刮到，刮个几分钟都刮得干干净净了，脸上连个小红点都没有，再也不用怕刮破刮疼了。用完更方便，直接拿水一洗就干净了，还是磁吸刀头的，都不用手抠。是不是概念对吧？我去买冰箱了，买1万的怎么样？2万呢？他家是奶油风为主了，找一个白色的。为主，那就是白色了。米白色或者白色吗？白色的话，我比较推荐550、540还有500。那你先问吧，我先逛一逛，你帮我问一问，你给我发文字发过来就行，一会儿。OK，感谢，来太远请你吃饭啊，拜拜。没事，拜拜。我现在也了解一下冰箱，我问了人儿。在北京那个卖洗衣机，他给我推荐那个品牌还不错。今天可以痛痛快快把这个拿下了，我再拖到明年了。好，舒哥已经2个月没和我说过话了。舒哥不知道。舒哥在忙，你别这么误导观众。舒哥不知道和我说什么了，已经对我无话可说。舒哥根本在家里不敢买饮料和蔬菜水果，你知道吗？这冰箱舒哥等了1年了，已经要1年多了，已经。哎，你们俩那个问了尺寸吗？问了，尺寸都有了。是和他那个刚好嵌入的，还是说就是那个他那个尺寸，冰箱他那边那个尺寸就是留大了，因为木工也聪明，木工留大了啊，就是和他那个冰箱的尺寸预留的大了一点。对呀，所以咱们买那个尺寸正好能嵌进去。对，我爹妈，你爸妈还是靠谱的。那必须。我家的售后不咋管而已。过两天去。售后除了不管我家，谁家都管呗。到人家家这又管售后，还又送冰箱，送了我们家墙都快倒到我头上了，你都不管。过2天再修，过2天我亲自修好了。你亲自修？对，本装修公子亲自给你修。你要脱了你的鞋，然后用你的臭脚踩在我的床上，然后给我修我的床把。我的袜子可不是一般的袜子。怎么了？我踩好点了已经。我也是。刚刚我都碰到了已经。我刚一直追你。他刚刚一直追我，你知道我上厕所他一直追我，我一直跑，他一直追。要你选哪个？我可能选小卡，我也是，因为他那个有，他那个能听，就能听过，耳熟能详。再有这个，它是至少是本土企业，纯本土的企业，支持国产呀，兄弟，直接买吧，要不然。迅不迅速？你不是喜欢那种干巴利脆的吗？干巴利脆吗？就这个不合适尺寸，对吧？这个高度不合适。不能削点吗？削你的对的。这个高度合适吗？就现在就是这个高度了。啊，这个宽度是合适了，现在就是它这个高度了。对。高度其实我觉得应该没问题，但是这个东西我就是大概没问题，但是这个不敢保证。没事嘛，怎样？人是活的嘛，东西是死的，谁要平常话术过来，他抬贵的就完事儿了。他应该卖我一个面子。装修少爷我是。